就有寒山霜花满天，一袭寒气冷风帆，秋洒河山，仰望蓝水云烟，翩翩雀落人间，抬手间我就落石山间。我在海中聊胜，你看雪花飘散，我已活了600多年，身形可曾经历过大小。你出生时便在这里吗？是啊，有600多年了。那你有很多兄弟姐妹吧？你是独子吗？那你娘一定很疼你。我从未见过你，因为在我出生后不久便去世了。在人间，若是有了心爱的女子，又不便表达爱意的时候，就可以折花送之。大爷，拿着，拿着，就像这样就可以表达爱意了。谢谢你陪伴我，让我度过了初来这岛上生命里最黑暗的时光。